就他泡他是吗？等等，不是这样的，我印象中从来没有跟一群女孩子出来过，你是加油添醋啊？不是吗？不然怎么样？我印象中明明是三男三女，而且不是一群女孩子，而且这只是一般大学生的聚会啊！哎，你为什么要看我这么坏啊？编个理由想要定我罪？你有这么讨厌我吗？为什么你就要觉得我是一厢情愿想要讨厌你，而不去想想哪里做错了？不是这样吗？你看，那是因为大家都喝醉了。我真的希望是我看错，也真的希望你有把那女孩推开。我多希望你可以给我多一点信心，让我可以去说服自己相信你。放了烟火，放不过寂寞，安静总在人最多时候闯祸。怎么忘了那年最美的花朵？谈过了太多，只谈了前奏，回头再看这份爱没有停过，想要从头时间拼命。 Sorry, I'm fine. Are you okay? I'm fine, get out. 都没有错，只是幸福早已渐渐褪色，话题没了，语言慢慢熄灭了快乐，要算几次才能演好过度的角色？还赔了和弦，怎么唱好下一首情歌？没事，你想干嘛？你以为会有什么改变吗？对不起，我不知道。你是不是有差吗？我们本来就是不同世界的人，根本就不应该在一起。芬妮，等等，过去的事情我很抱歉，但是我可以为你们做些什么吗？我跟小雨不需要你，你不要再来烦我们，不要拿我们去弥补你的愧疚感。我是很愧疚，但你一点责任都没有吗？你知道所有的一切，你掌握所有的讯息，但你不肯告诉我。一个人生气、难过、痛苦，让我背负18年的负心汉，抛去女儿的罪名，那还真是委屈你了。我不知道原来18年来从不主动找男人会是我的责任，但我还是要谢谢你，让我知道在人生里面必须靠自己坚强起来去面对所有的难关。因为只要把感情交出去，就是任人宰割。所以你先把自己单身，把你自己不再相信爱情的罪名怪我身上，还组单身动物团，从此不再婚吗？我是不想再回到以前那以为拥有爱情就拥有幸福的笨女孩。我现在拥有的一切都是我自己得来的。你有什么毛病啊？啊？你以为这样就可以解决我的愤怒，解决所有问题吗？你凭什么觉得你一出现就可以搅乱我的生活？对不起，我没有伤害你的意思。原来我曾经犯了一些错误，伤你这么深。你太自以为是了。所有事情都可以沟通的啊。你真的可以放弃你的自由，开始当一个爸爸，开始安分地守着一个家吗？算了吧。我不知道。但我或许可以试试，啊！我太了解你了，你不是一个能够负责任，甚至给出承诺的人。是什么风格？